这一子心乱，请我来是有事要说吧？老师，近日听闻洛神族遇到一些问题，你想帮？大千世界，万族林立，5大古族、4大神族等顶尖势力互相制衡，一族凋零，或是失了气运，或是被其他族算计所致。洛神族和血神族相争万年，终会有胜负。古神落，万族兴，这背后牵扯的太多了。我初入大千世界时，洛天神曾与我有恩，还望老师指个方向。你的身份不合适。多谢老师指点，心中已有人选。那丫头倒是和洛族长的孙女走得颇近。听说这次狩猎战的奖励是历史之最，难度还是历史之最呢？哼，难才能彰显实力。学院狩猎战就是天榜排名的基础。此次狩猎赛，希望大家都能得到灵光灌顶，在即将到来的灵院大赛上守护北苍荣耀。灵院大赛的成绩决定5大灵院名额的归属。上一届我们的成绩垫底，能否保住5大灵院的名头，就要看你们这一次了。我们有沈苍生，还有一众天榜奇才，一定不会输的。哼，其他灵院就没有天才了吗？这些年，我们有不少天赋绝伦的学生，陨于世仇龙魔宫之手。如若不然，我们也不会在灵院大赛上失利。北苍学院历苑千载，历经磨难无数，但无论何种困难，我北苍弟子从未畏惧，始终坚守北苍荣耀，守护北苍荣耀。另外，咱们学院的守护神北冥龙坤大人将亲自为此次狩猎战表现优异者进行灵光灌顶。北冥大人亲自灌顶，肯定比灵鹿的灌顶更强。这个机会，我一定要拿到。竞争者无论多少，只有你才配得上成为我的对手。先想想怎么得到足够的灵晶，获得挑战刑殿3大将的资格吧。狩猎战正式开始。此番灵光界中，不仅灵兽数量大大增加，还有一头携带巨量灵晶的灵王。夺取灵晶数量前3者，有资格挑战刑殿3大将。若挑战失败，则全员失去灵光灌顶的机会。果然是随机穿梭。先去和洛离会合。臭丫头，告诉我牧尘的
风味。休想得到洛神会的定位方式！我不是说，别那么粗暴嘛，大不了再抓一个洛神会的，总会有软骨头。洛华离，何妖，你想干什么？洛离，你什么意思？我们只是和笋儿开个玩笑。就是，你为何下如此狠手？哼，若非我及时赶到，笋儿已遭毒手。怎么，伤了我们的人还想离开？除非牧尘过来替你磕头认错，此事我便不再计较。狩猎战无法抢夺他人利剑，何妖不去争分夺秒，反而……哼，先拿下再说。我倒要看看带着这个拖油瓶，你怎么全身而退。不想毒发身亡，就乖乖束手就擒。放心，等牧尘到了，就放了你。哼，冥顽不灵！追！何妖竟然敢如此明目张胆的下重手，难道不怕学院怪罪吗？他们找牧尘，到底要做什么？怎么，谋杀亲夫啊？怎么中的毒？可曾服用解药？没事，我已经服用了避毒丹了。看起来此毒凶猛，还要是解药对症才行。这个伤口，放开我！等等，你别意气用事。何妖的账，等狩猎战结束后，我自会向他讨回。眼下还是抓紧搜集灵晶，争取拿到灵光灌顶。牧尘，我不想你错过这次机会，而且我感觉何妖真正……明知道是设计，我还是要这样做，就如当时在灵路那般。万事小心。你照顾好笋儿，
其他交给我就好。一群废物，一群人追不上一个受伤的娘们儿。解药交出来！圣主来了，上！若离姐姐，我们还是不要出去了吧。沐尘哥哥若是知道我们不听话，会生气的。解药，有本事就自己来拿。真不明白，那圣灵院为何如此在意？原来你早和圣灵院暗中勾结，你这般作为，不怕被学院开除吗？那不是正合我意。北苍如今已是五大院中垫底的存在，修炼资源简直少得可怜。既然如此，我何不奔赴更广阔的天地？可你比我想象的还要无耻！哼，无耻！作为修炼者，我们的目标不正是为了追求更高的境界吗？与强者为尊的圣灵院相比，北苍的理念简直就像笑话。什么守护北苍荣耀，什么为他人牺牲，这些不过都是实力弱小的借口。正是因为有这样天真的想法，才会让北苍的地位岌岌可危。而你，臣，就是我加入圣灵院的投名状。那陵路的老对手，让我向你问好。季轩，雨落，苍穹。沐尘哥哥，原来真是无药可救。鹤妖因大圣死而无害堕地，不及外人，废苍院。当斩！雷神体，不可能！沈苍生都未能练成雷神体，你怎么可能？好强大的身诀！判你尽全受死！牧尘，没有资格审判我！你以为练成了雷神体就能杀了我？告诉你，境界决定一切，今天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半步推天地。是吗？
定了！恶神驾！这丫头，爹！师公，爹，潇潇，你不是答应你娘突破后才出关的吗？整天修炼太无聊了嘛，一直突破来突破去的，也不知打谁用，是不是啊，师公？对了，您上次答应我的天灵丹呢？潇潇，没大没小。好孩子，师公这就给你去弄。小爷，切记，不留因果，不落算计。爹，师公每次见我就跑。你呀，都快把师公的家底掏空了。小气，留着家底干嘛？不就是要给孩子们花吗？哎，爹，你和师公说什么呢？说要给你一件好玩的任务。真的，爹你太好了，我早都想出去大展身手了。无道至尊不可出关，否则让你爹关你3年，不得走出无尽火域。这不是快到了吗？快去吧，你娘的性子你也知道。还是需二娘疼我。鹤妖死了，没想到鹤妖竟是个叛徒。要是没了鹤妖，谁能和沈苍生、李玄同他们去挑战刑殿3大将？听说了吗？苏轩和虚皇挑战灵王受伤了，高手就剩2个了，那怎么办？难道今年要白忙一场？这不是还有沐尘吗？时间所剩无几，沐尘的灵晶数量还垫底呢，他都没有挑战资格呀。我会抓紧调查，看看这背后到底是不是圣灵院的意思。浪费功夫，留下活口他们都不会承认的，何况现在还死无对证。圣灵院如此针对，难道我们就不想办法吗？大千世界，弱肉强食，胡闹没用，讲理没用，实力才是硬道理。对，所以这次为新生灵光灌顶的机会尤为重要。想要保住咱们北苍在5大院的名头，下次灵院大赛就必须挤进前3。鹤妖身死，苏轩受伤，眼下也就沐尘那小子有点希望。沐尘确实有对战3大将的实力，但他的灵晶不够，不如挑战赛的规则不容变更。老样子，真是死脑筋。灵院大赛时，规则可不会为任何人做改变。能不能获得这个机会，还要看沐尘自己。你们呐，可不要小瞧了那个小家伙。
不得河妖指名要找你，原来他背后竟然是姬玄。等到陵园大赛，我一定会跟他了结所有恩怨。此毒基本已经驱散，你现在感觉如何？怎么了？好些了，只是想起当初灵路你也是如现在这般。当初你可还想杀了我呢？那时觉得对你有好感会让我分心。怎么，现在就不怕分心了？没个正形。放心，我能追到前3局。可时间已经不多了。还有一个办法。灵王。全场快撤！应该没有大碍，稍作休息就行。多谢。感谢2位出手相救，看来你们也有相同的打算。不过我奉劝2位打消这个念头，这灵王恐怕有通天境后期的实力，非我等所能对抗。放心，我们自有分寸。这灵王可比河妖还要强上许多。我在雷域不仅获得了雷神体，实力也提升到了化天境，我们有赢的机会。破不开！庞大的身躯，还有这种速度。这灵王为何有优势也不追击呢？洞里有蚊帐，这灵王聪明的很，很难让他远离洞口。我有办法。来了！难怪那灵王打死不挪我，原来他在地下藏了这么多宝贝。这么多灵晶，足够你到前3，获取挑战3大将的资格了。尽量多吸收灵晶。
合力解决掉他。要连土灵阵吗？莫离，他去招惹灵王干什么？等等，牧尘是在布置灵阵，沉住气，我们贸然出手会打乱他们的节奏。瞬发灵阵。化落水。4级灵阵，不对，是。最后一关有些希望了。刚刚怎么回事？居然能瞬间凝聚5级妖炼阵！看来这次挑战赛也没那么枯燥。姐姐，你的伤势怎么样了？放心吧，已无大碍。你看，沐尘获得了第3个挑战行殿3将的资格。没想到这么短的时间，他已经成长到了这个地步。看来这次灵光灌顶有希望了。是啊，沐尘他们要是能战胜3大将的话，我们全院都能受益。快看，沐尘获得了最后1个名额。哦，这小子有点东西啊！只要修炼得当，我也能拿到挑战3将的资格。嗨，你口气不小，斩杀灵王，你做得到吗？沈苍生，加油！
牧尘，首先恭喜你成功斩杀了灵王，拿到了挑战刑殿3大将的资格，但这也意味着更大的责任。有些重要的事和你商量，跟我们来吧。牧尘，狩猎战的终点，胜负在此一举。我们即将要挑战的人，都是北苍学院的天骄。古天炎被称为北苍学院的战斗狂人，天炎神诀，望之便让人丧胆。周青山的不败神诀，乃大千世界的奇功，同境界未曾一败。实力最强的林征学院，更是曾经的天榜第一。我二人能勉强做到不输，最后的关键就要落在你身上。落在平时也还好。眼下北苍学院在灵院大赛中的名次，决定了北苍的未来。如果这次学员们不能拿到灵光冠顶，灵院大赛我们就输在起跑线上了。两位学长放心，我定全力以赴。如果压力太大，你可以放弃这个位置，毕竟你只是一个新生，不丢人。后腰的叛变背后有姬玄的操作，我和姬玄既有新仇，又有旧恨。灵元大赛上，我要和他做个了结。此一战，于公于私，我都要全力以赴。以牧尘斩鹤妖杀灵王所展现的能力上看，我们获胜的希望非常大。牧尘，接下来我说的每一句话，你都要记住。修炼完了，休息一下，陪我去营地转转吧。走吧，陪你逛个够。这里都是卖什么的？我也不知道。我们这些没有获得挑战资格的人，手中的灵晶主要是为了灌顶，不过也可以在这里和其他学员交换一些心仪的东西。让你陪我，会不会耽误你修炼啊？明明是你在陪我啊。其实这一战对你太重要了，既要拿回灵路失去的冠顶，又要背负这一届整个北苍学院的期望。牧尘，上次多谢了。牧尘，咱们的灵光冠顶就靠你了，你可得加油哦！相信你能行的，你是我们的希望之星。此战我一定全力以赴。背负的事挺多，不过就算只为你一人，我也一定会赢。走了。哎呦，这不是最强新生牧尘吗？快看看有什么东西能用上的，让他助你打败3大将。哎，两位好眼力啊！这石头虽长得不起眼，能力可了不得。这是我祖爷爷当年在上古遗迹获得。这东西怎么办？啊？200万。走吧。100万。不，50万，20万不能少啊！20万？你怎么不去抢啊？太贵了！成交。你都不知道那石头是什么，就花那么多钱给我买？因为你想要啊，但我也不能任他瞎报价。不过，能20万拿下，也真是捡了便宜了。这是锻造神石，用以解除洛神剑上的第1道封印。爷爷在剑上设置了3层封印，我必须逐一解开，才能真正继承家族的重任。但每解开1道封印，离我回归洛神族的日子也越来越近。我绝不允许你独自面对家族的重压，所以我会不断变强，直到我有足够的力量来守护你。守护我？
那我们约定你一定会一直守护在我身边。撒谎的人切手指，拉钩立誓。我真的能够承担起洛神族的重任吗？众生如枷锁，困住誓言，血里迷茫挣扎深渊，血脉沸腾，冰霜蔓延，魂魄烈火中淬炼，剑光撕裂，天春冰冷的锁链，湛蓝光芒，望远最后的预言，风雪尽头。解开所有封印，才配得上洛神族守护者的身份。这是我必须完成的责任。只解开一层封印，就有这么强大的气场。没事吧？这洛神剑毕竟是我族内的神器。都说物似主人形，所以你也会推开我喽？我嘛，自然是。开始了！沈苍生，好久不见。是啊，学长，记得我们交手几十次，输赢各半。若不是你进入了刑殿，不再入榜，我恐怕难夺第一。这次让我看看，你长进了多少。此战虽关系到整个灵院学园的灌顶，但我三人职责所在，不会放水。他就是你这次的对手。放水的胜利我们不稀罕，尽管施展全力吧。你就是李玄通吧？久闻周青山学长的不败神诀，未尝败绩，可敢和我李玄通打这第一场？不欺负你，10招之内，只要你能攻击到我，这关就算你赢。口气不小，请赐教。怎么，怕了不敢出手吗？仅凭试探是看不穿我的，是吗？那便让我再探几分。还剩7招，你可还有什么后招？这我全力以赴，你当真能接下？不妨放手一试。不过，你已经没有胜算了。
谓10招就算赢，看似占了便宜，但实际上周青山的打法正是如此，将对手推入无尽幻境。视觉被封住的感觉如何？那又如何？只会让我更加专注于内心的剑道。接下来是嗅觉和味觉。留给你的感官已经不多了，虽然你已经听不到了。结束了，你的触觉也没了。那就让我用最后一招，见证一下你的不败神诀，是否真的无懈可击。最后一招，不会有什么意外了。万物相生相克，无下则无上。声音在五行中属金，位于西方；绝属木，位于东方；直属火，位于南方；鱼属水，位于北方；弓属土，位于中央。五行顺转，万物重生。破！不错，你赢了。承让，周青山学长。自从进入刑殿后，我一直怀念我们几次战斗的日子。不知道你的刀是否如昔日般锐利？那便试试。你的枪呢？不错，还欠秀。不愧是北苍第一之间的战斗，学弟，应该不会这么轻易就败了吧？谁胜谁负还不好说呢。又精进了，没进战。想办法抓到他。能求生，能求胜，我很清楚，就是现在。好啊，沈苍生，已经学会了变通，连我也被你算计了。我认输。多谢学长留情，让我左臂只受了轻伤。输了就是输了。沈苍生，你现在是名副其实的北苍第一。不愧是北苍第一，干得漂亮，赢了！太棒了，还差一场就可以端顶了。接下来，交给我吧。
听说你是新生，请赐教。倒是有几分勇气，不过这实力又如何呢？要对付古天言，千万不要硬拼，避免正面交锋。我的性子，学长判断的不错，硬拼我不是对手。好狂暴的功法，古天言的功法就如同他的性格一般，所以他定不喜欢沐尘这种战斗方式。看你这下怎么躲！你是新生吧？只会躲闪。怎么敢堂堂正正的正面应战？谢谢。接下来，只要短时间无法解决战斗，以他的性子，极大概率会要求沐尘一招决胜负。只要沐尘依计而行，最后以雷神体挡下这招，便可取胜。今后你若遇见强敌，身后有需要守护的朋友亲人，你也像今日这样躲开吗？好。沐尘的打法改变了，输了，大家都加油啊！加油，沐尘，加油啊！当年他被逐出灵路，已经是最好的结局。若不是我北苍灵院用名义保下沐尘，他恐怕早已被圣灵院抹杀。沐尘若是输了这场比斗，他就真的如了某些人的愿了。沐尘哥哥，不要输！沐尘，沈苍生学长一直躲闪，挨打，也不是我的性格。这稍微有点意思。这就不行了，要辜负他们了。如果只有这些实力，就放弃当罪人吧。罪人，中途退役，不负期待，饱受
受非议。这些罪，我早就尝过了。痛快！现在就释放了雷神体，最后一招他将如何应对？猜到你们那点心思，不就是想逼我用绝招跟你一招定胜负？学长，请赐教。你刚才的雷神体的确不错，若是以刚才的姿态，倒是有一丝胜算。只可惜，学长，请赐教。你小子的实力确实配得上我的最强一招，我接得下，算我说有何妨。虽然如同庆王立下了一招之约，但牧尘已然没了胜算，此战是我输。我相信牧尘不会轻易做没有把握的事。也快，10成实力绝不放水，这就是男人之间的约定。火幽，你也不好好管管，哼！我看你就是不想让这些学员灵光灌顶。这是男人之间的约定，你看他，朱天，你也要相信这一届的学生啊！臣，现在躲开还来得及。学长，我有必须要守护的人。好小子！要守护好洛里，要为大家争取灵光灌顶，超越还未超越，包括自己。十星圣经，全武神印，演抽吧！天炎到底！战得痛快，你接下了这一击。小子，厉害！若是学长还没尽兴，那便再来。哈哈哈哈！好小子，你不累我还累了呢。此战我认输，你们赢了。认输了，赢了，不是做梦。他不是做梦，不是做梦。赢了，我们赢了，赢了！狩猎战是一场宁死不屈的战斗。
是一场舍己为人的守护，是一场执着拼搏的较量，是一场技艺精湛的博弈，更是一场忍辱负重的觉醒。狩猎战是北苍学园超越自我、捍卫荣耀的证明。今日，你们以战魂之姿，让北苍的名字响彻天地。北苍陵苑屹立千年，不因外敌动摇，不因时光流逝。牧尘、沈苍生、李玄通，今天以你们3人为代表，延续了这份意志的火种。这份荣耀属于你们，更属于每一位为此付出过的先辈。今天以北苍意志为证，我宣布，此届狩猎战圆满落幕。意志传承，北苍永存。你们先行回去调整，3日后准备接受灵光灌顶。我先带他回去了。你喜欢他呀？想来是没机会喽。喂，你……哎，算了，何必在一棵树上吊死？等灵光灌顶后，我要猎杀魔龙子，还是你我同行，组队干点正事儿吧。让你担心了，对不起。你也太拼命了。灵鹿，我没能陪你到最后，至少这次可以补偿你。你这么拼命，就算补偿我了。我万里迢迢来北苍陵苑，可不是要看你怎么补偿我的。洛丽，谢谢你，一直陪在我身边。你以后不许这样。不许？哪样？不许再这么拼命。如果你总是这样，总是这样，我就……傻瓜，放心吧，我也会保护你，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大哥哥，你是来找洛黎姐姐的吗？昨晚洛黎姐姐一直陪着沐尘哥哥，直到现在还在沐尘哥哥房间里休息呢。是谁给人道别不成，自己反倒成了落寞的那个？没什么，只不过有些事情我想的太简单了。感情的事就别多想了，心里不痛快的话，猎杀魔龙子的时候拿他发泄一下吧。不过我还是希望你能找到自己该走的路，别让这些事束缚住了你。沈苍生，有时候我真羡慕你这种洒脱。
沐尘，沐尘，该醒了。我准备再度雷劫。自从你凑齐了70万灵值换得金血后，我便封闭感知修炼，专心准备渡劫。怪不得这段时间你一直没有动静。要不是你跟那狂傲小子的一战，我也不会被吵醒。赢得还真是辛苦哦。确实有些麻烦。比斗罢了，用不着我出手吧？更何况秃头老儿教你的雷神体就足够用了。说起那位神秘老者，究竟什么来头？我也看不出他深浅。这小子能否修得雷神体，全凭他自己造化。至于你这个小家伙，嘿嘿，我跟你族里的那几个老妖怪有缘分，有场买卖，有场造化送你。那我算是沾了你的光，让我也学会了雷神体，应该能在这次雷劫中帮到你。待会儿渡劫之时，老实一边看着，本小姐可用不上你帮忙。第一次，全力以赴，不敌神雷，羽毛尽毁，狼狈败退；第二次，拼尽所有，以命相搏，功亏一篑。我不能再失败了。今天，无论如何，我都要度过这黑神雷劫。这次雷劫，我一定要胜！这次的黑神雷劫，比黑灵渊那次还要可怕。不是气息，就让人窒息。坚持住！又成功了！是那枚灵羽。还在纠缠不休，那就彻底打散了你！
为什么渡劫失败呢？与人类的血脉链接就是你的拖累，血脉不纯只会让你在这劫难中走向毁灭。所有贪婪、自私、自以为是，你见过的还少吗？至少他不是这样的。别傻了，他也只不过是卑微的人类。之前他有利用价值，之后呢？我的事轮不到你管。九幽啊，你与人类的血脉链接真的能帮你渡劫成功吗？还是拖累？切断和他的血脉相连，不然你渡不了劫。不行，他是我的朋友。朋友？他想守护的只不过是他的心上人，而你不过是他随时可以抛弃的工具。就像现在，他也只能傻傻看着你险些灰飞烟灭。若不是血脉链接，你刚才就已经成功了。难道你想渡劫再次失败？来，亲自掐断这丝羁绊。唯有独行，才能真正掌控自己的命运。这是血脉链接的力量正在变得微弱。九幽一族怎么能和卑劣的人类对视？族长都是卑劣的人类，因为会失误。血脉不纯，你是一族真实，你能与人类缔结了血脉链接。扯断链接！不要！你父亲要是知道了这件事，你认为他会放过沐尘吗？你在期待什么？期待他来救你？黑神雷劫他敢闯吗？没人会来。不要！废物！这就上我，帮你扯断这份羁绊。谁说没人敢闯？谁说我不会来？九幽，我了解你心里的恐惧，沐尘也知道你所忍受的不安。他是人类，他在骗你，他在骗你！血脉相连的那一刻起，我们便是同生共死的伙伴。对，九幽，只有我才能理解你的迷茫，你的恐惧，你的不安。如果你还是迷茫、恐惧、不安，就让我替你轰退他吧。你会后悔的，卑劣的人类，永远不可信！闭嘴！不可信的是你！你的伤啊，没事吧？没事吧？你干嘛非硬闯离劫？你若倒下，我岂能安然无恙？怕被你连累罢了。你小子被我救了那么多次，总算有点用处。我也可以安心离开一段时间了。去哪儿？我要在沉睡中净化肉身。等我再次醒来，便是九幽明确，真正的神兽。
要多久？你不用担心我，先顾好你自己吧。肉身的蜕变需要时间，不能急功近利。这是不死火，你若真心为我好，就好好活着，可别因为体内的煞气又找死胡来。放心吧。难道是刚才的黑神雷？前辈，是您。多谢您当初的指点。那小家伙呢？渡劫成功睡着了。沐尘，灌顶的事宜已经准备好了，天亮就可以开始。哎呀，幸好有你陪着九幽这丫头。九幽？九幽嘛，是和这小子血脉相连、同生共死的丫头。这片灵雨也替老夫见证了你俩的情谊。黑雷品质不错，不错。前辈，你是故意的。天亮灌顶的时候，记得带着小女朋友。前辈，你别走。看得见。洛离，不是你想的那样的。血脉相连，同生共死，还有见证情谊的定情信物的姑娘，是吧？从来都没听你讲过。不是什么姑娘，是只鸟啊，不对，是神兽。我现在就给你讲。所以，他现在又沉睡了。他曾多次救我于危难，我也曾答应他，帮他渡劫。洛离，好啦，原谅你了。你没怪我不告诉你，我相信你。九幽与你同生共命，你承载的责任不小，为自己，也为所有信赖你的人，活得更好。我明白，谢谢你，洛离。洛离，拿出洛神剑。洛离在此次狩猎战中表现出众，学生有个不情之请，希望他也可以由长老亲自灌顶。我正有此意。不行，不合规矩。他父亲你可是挺熟的。洛神剑，难道是恩人的女儿？洛离，我亲自为你灌顶。一向讲原则的莫幽，也不讲原则了。石院长执意如此，我只得同意。多谢店主。太仓院长，那我呢？是由您。你自然是北冥龙坤大人亲自为你灌顶。你果然就是北冥龙坤大人。你小子不错，把雷神体修炼的挺好，有资格到这雷海。这就是雷域顶层。整个雷域都是我创造的。数百年来，我四处收集黑神雷，放到这里，像是养宠物一样，看着它们成长进化。嘿嘿，厉害吧？厉害吧？可惜养出来个白眼狼。这雷海有了低微的灵智，变成雷灵。我辛辛苦苦喂养它，它却不许我靠近。老夫一靠近，它就劈我。你不会像他一样玩副业吧？龙坤大人有话直说吧。整片雷海就是这雷灵的身体，而它的核心则是潜藏在雷海深处的一颗雷神丹。有了它，便可助我突破到地至尊。你想让我帮你取？孺子可教。不去。你拒绝的可真直接。前辈这么强，怎么不自己取啊？我那么强，我一用力，这雷域连带着雷神丹就都毁了。哎，强者的痛苦你不懂。不懂，所以不去。你别急，咱俩做笔买卖。你可是刚中了黑神雷的毒，只有我能解。这算威逼？只要你答应，我就亲自给你灵光灌顶。这算利诱？讲良心啊，我有没有教你雷神体，还送灵玉给九幽？你那是买卖，灵雨是为了收集黑神雷，
教我雷神体是为了让我替你取雷神丹。那我总还提醒你带洛神剑了吧？这我可没当买卖。洛离之事，谢过前辈。我愿为前辈去取雷神丹。好，果然没看错你小子。我先把你解毒啊。你小子到底不要命吃了多少黑神雷？这股气息，这小子体内居然拥有浮屠塔，他是浮屠古族的后裔。出来了！小子，我把黑神雷封在你指头里了，日后与人交手，若是你偷偷催动，一直戳过去，就算是通天境的对手，恐怕都得瞬间重伤。这算因祸得福？算买一送一。狩猎战中，如果你有这般手段，那还需要和古天炎那小子拼成那样？这么厉害，以后就叫他黑神雷毒指了。海鼎灵院马上就要到了，信和仁义解道，哼！我看他们就没憋什么好屁。这帮家伙趁着我院天榜主力不在，就以为有机可乘，跑来和我们交流比试。这是妄想踩着北仓给自己镀金。但是我们失利，不但传出去难听，武大院的实力都会遭到质疑。通知天榜弟子，全力应战。既然要交流，那就好好交流一番。小子，你听好了，机会可只有一次。你要是怕了，前辈怕了，老夫怕什么？怕我浪费了你这千载难逢的机会。我倒是不怕，就怕前辈后悔。你小子，你小子！我信得过。老夫牵扯住雷灵后，你就去找雷神丹。但切记，即便你有雷神体，也只能坚持半个时辰。再多待一会儿，你就会被雷痕炼化。我会尽力的。好，你自己多加小心。老夫可不想给死人灌顶。小子，今儿个算是老夫破天荒让你开开眼，这可不是随便什么人都能观赏的景象。这才是前辈真正的力量，果然强悍。你个小白眼狼，看老夫收拾你个服服帖帖！仅仅是战斗的余波，就有如此威势。不能掉以轻心。来了。吃饱了撑的。哎呀，不愧是五大院之一的北仓灵院，果然气派非凡呢。不过，院长大人，似乎少了几张熟悉的面孔啊！如果你是指沈苍生与李玄通，他二人接下了猎杀魔龙子的任务，不在院。原来如此，看来我等到来的不是时候了。
不过，想来对院天榜上其余学员，也足够让我们见识一下武大院的真正底蕴了。刘征，那便以此为类，开始吧。听闻北苍灵院的天榜学员个个实力飞出，今日就让我来见识一下，看看是否名副其实。好啊，天榜第7，徐晃领教。第7，行吧，那就你先来，可别输得太快。这要开上阵，体容轻视。这个刘征怎么耳熟啊？你们这群废物，还怪我嚣张！破！天神枪，替我葬送！太残忍了！我想起来了，他是入学时因抢夺令牌残杀同门而被除名的家伙。哎呀，刘征啊，比试而已，下手也要注意分寸嘛。哎，曹院长，你看这……哎呀，刘征他性子就这样，你也知道。不过话说回来呀，当年你们北苍也太不珍惜人才了。他这般心性，与北苍理念格格不入，倒是跟太顶挺般配。差一点，咱们就是一个学院的，可惜你们北苍有眼无珠，还有没有敢上来的？他是谁，我都要教训他！这么嚣张！我去吧。天榜第4，苏轩。希望你能比那个第7的废物多坚持一会儿。再这样下去，一旦找不到雷神丹，此生恐怕也要被这雷海炼化了。按照北冥前辈的说法，这雷海中的所有能量应当本出同源。引雷电入体，或许可寻其脉动，窥得雷神丹所在。时间所剩不多了，不如放手一搏。小子，你想干嘛？别乱来！再使其他之法进入地之尊境。这次机会，前辈等了数百年，既然答应了，就绝不会辜负前辈的信任与期待。好小子，你有种！你本情，老夫记下了。一点了，拼了！
沐尘，你答应我的，不会离开。我不会离开，我不会离开。臭小子，我连老夫连命都不要，老夫怎么会看着你就这样死掉？这么多年来梦寐以求的东西，没想到居然还能有机会亲手拿到它。恭喜前辈得偿所愿，我也总算是没有辜负前辈您的信任。少来这些酸话。不过你小子确实有点意思，能让老夫念上你几分好。而且你这次也真算是踩了狗屎运。你知道这雷神莲是什么？它是上古雷灵陨落后孕育的奇物，世间极为罕见。传说它能沟通天地灵气，助人突破瓶颈，更是雷属性修炼者的至宝。雷神莲竟有这样的来历？小子，接下来老夫要以雷神莲为辅，助你进行灵光灌顶。这过程可不是闹着玩的，你可得做好准备。麻烦前辈了。天榜第4，也不过如此嘛。你们还真是养尊处优惯了。卑劣之徒，交流比赛居然下如此重手！慧院的学员真是顽强不屈呀，值得敬佩。不过，既然还未认输，那长老出手，是不是就有些过界了？姐姐，我替你报仇！不要，不要去，可惜。堂堂5大院之一的北苍灵院，有没有一个能让我打一场痛快的？我看这所谓的天榜，也没什么存在的必要了。而岗。洛离，你是个洛离。洛离，帮我姐姐报仇！第10，还真是看不起我。第4个败了，第10。北苍灵院还是早点把5大院的名头让出来吧。我玩腻了，把我开除，开除我！你们也配！整个北苍灵院已经积重难返，是时候让我来做个大扫除，这些垃圾我都对清了。去死吧！死吧！好，收脚！不自量力！不全是天神战将，一剑化落水。陆正，快躲！那是！
们太顶陵院可还有这人没出手呢。我可没说过，柳征便是咱们太顶陵院最强的学员，而且你们有洛神族的人，我们也有一位特殊的学员。洛离，你果然在这里。小子，这可是老夫的独门灌顶法——三花聚顶。这雷霆之力果然霸道。霸道才好！你小子若能顶得住，开出一朵花，就算是了不得了。哎，这风中怎么掺了一丝血气？一开始收到消息，我还不信。堂堂洛神族启程人，怎么可能会在区区北苍陵院？还真是惊喜啊！洛皇，洛离，忘了自我介绍，血神族血氏，跟你一样是王族。血神族的人什么时候跑到太顶陵院了？你们既能容得下洛神族的皇女，我们自然也能吸引血神族的天才。提升名气嘛，总要招揽一些强者的。血神族王族有个叫血氏的吗？没听过，想必没什么名气。我的名气不就靠你吗？杀了你，是大功一件呐！就凭你，小洛华，我可是已经接受过一次绝招的惩罚，看你的境界，应该还没有。那又怎样？怎样？当年西天界四神族中最强的一个，在洛天神的带领下，真是越来越强盛了呀！你爷爷的身体状况还能支撑多久？2年、3年？别以为无数火域真能护你周全，知道远水救不了近火。天神死了，本族中又没有上位帝至尊境坐镇，我们血神族一定把你们洛神族屠戮殆尽！哎呀呀！让我猜猜，你为什么躲在这儿？你是在逃避吧？逃避家族的责任。被我说中了吧？陈总，可就真的要完蛋了。想一剑干掉我，像干掉柳城那个废物一样，那就试试看吧。这小子倒真是厉害。
你终于解封了这枚灵珠。你是白龙至尊？闭目凝视，细细体会。看到如此惨状，竟然还能守住心性，无怪大须弥魔珠在你体内，而你竟未被其凶煞之气魔化。前辈已幻境世界，可是考验晚辈道心。你方才所见，乃是我的故土被域外邪族毁灭的景象。域外邪族？那些游荡在混沌之中的饕餮之物，专是灵气充盈的下位面，见之则天地倾覆，遇之则万灵成灰。前辈莫非来自？你我有缘，灵珠季节，邪煞不侵。更难得的是你心怀仁义，与我志气相同。今日便赠你一场机缘，望你持此心性，不负天意。灵珠之力浩瀚如海，能取几瓢，全凭你自身造化。怎么了？你在犹豫什么？瓦洛水，血潮世界。这就是古老传承的力量吗？血氏可不是普通的血神族，这场战斗，怕是还会有更多的惊喜。洛离，来玩躲猫猫啊！哦呦，竟然开出第二朵！你小子要不要这么猛啊？前辈，您这是？无妨，我不过是一缕残念，灵力于我早已无用。晚辈若再吸收此间灵气，恐会伤及前辈残魂。况且修炼一途，过多借助外力，终究有违本心。没想到你年纪轻轻，就能抵挡实力暴涨带来的诱惑，倒是难得。我便赠予你一枚身法，祝你在修行路上多一份自保之力。谢前辈，前辈大恩，晚辈不敢忘。难得遇见一个对眼的人，将这些留给你，也是能够了却一件心愿。你心性坚韧，又不失赤子之心，倒是让我想起一位强者。强者？你听说过五祖吗？五祖灵动，位面重剑，宇宙大千，弹指一挥，负手成针。五祖灵动曾傲然于下位面，之后更是闯入大千世界，创立了五经。
五祖能够在当年凭借着下位面贫瘠资源而屹立大千世界，让人敬佩。前辈是否还有什么遗憾？只是突然想起了他。您若有需要，尽管开口，晚辈定当尽力。若他日你能如五祖那般登临绝顶，望你能踏足无相，驱尽邪祟，复我故土。无妨，此事非你之责，不必勉强。如今我与那五祖之间，确有天剑之隔，但我深信，终有一日，我一定会追上五祖的脚步，甚至超越他。你，在那一日，我定会前往前辈所在的位面，斩尽邪祟。好，好。若你能办到，到时我再送你一场天大造化。他会指引你找到我故土所在之地，待你兑现诺言，自会知晓那场大造化是什么。前辈，你……真希望能够见到那一天呢。你就这么丢下，变成这个局面，真是害呀！为什么不救我们？为什么放下我们？入神族的血特别对我的胃口啊！你不配做落王，不配做落王！落王，不过如此。心软又无力，连自己的剑都护不住，还想保护族人，就这也配成为洛神族的皇？简直是洛神族的笑柄！居然用这种卑鄙的手段，洛离的实力分明在他之上。他好歹也是我们西天四神族的名人，实力不济也是因为你们这误人子弟的学院太垃圾了，教出来一群废物。看来北苍灵院这次真的是后继无人了。哎呦，堂堂北苍灵院竟然连挽回颜面的勇气都没有，真是让我失望啊！这臭小子，你还没完呢！哎，喂，你家洛离可是在外面被欺负惨了呀！你难不成还想看出第三朵？我靠，你来真的呀！好，你小子倒是三花聚顶了，老夫这边也很上头啊！你再不结束，那边就结束了。哎呀，耻辱啊！堂堂北苍灵院被我羞辱至此，竟然无动于衷。怎么，没人敢上来试试？还是说你们北苍灵院这所谓的天才，全都不过是一群缩头乌龟？唉，我还以为北苍灵院会藏着什么底牌，嘿，这般实力让我很是失望。别以为无尽火域真能护你们周全，等洛天神死了，我们血神族一定把你们洛神族屠戮殆尽。若他日你能如五祖那般，
望你能踏足无相，趋近邪祟，父母故土。你小子倒是三话俱准了，老夫这边也很上头啊！看来北苍灵院这次真的是后继无人了。难不成沈苍生和李玄通赶过来了？北冥大人的灌顶，看来是毫无保留啊！是沐尘，他回来了！哎呀，快给我下去！老家伙，你想摔死我？这就是你们藏着的底牌，一脸蠢相。这家伙什么情况？沐尘，看这里！沐尘，你听我说，这次的学院交流，你闪开！不是交流，是他们挑衅。太顶的人来砸场子，之前是那个柳正，现在是这个。哎呀，不要吵！他刚灌顶结束，还不了解情况，能不能说话讲重点？重点是，他被打伤了。小伤，不碍事。怎么，相好的挨了揍，心疼了？你不该伤他。原来你是想死！通天境中期。太仓，这次你们再输就没什么话说了吧？血属性分身。血影杀阵。数量再多，也只是几缕幻象。炎魔异火。没想到这群垃圾中，倒是出了个有意思的家伙。你可要多坚持一会儿，我要慢慢的折磨你。血河通天！逃得掉吗？用不了多久，你的灵力就会被血气侵蚀殆尽。让我好好欣赏一下你痛苦的表情吧。嘀嘀咕咕的，说什么呢？那是新的四神新秀镜。几日不见，竟又是突飞猛进。这家伙真
真的只是化天境后期吗？他只不过是化天境，怎么可能？切，说了你们也不懂，牧尘越境对敌可不是你们能想象的。他可是没进化天境就和魔龙子打得有来有回，是吧，苏仙学姐？魔龙子，逃不掉的。出来吧，别演了。好久没打得这么畅快了。作为奖励，就让你们这些井底之蛙见识一下西天界四神族的体验。血神体，那是什么？血神族的独特修炼方式，能以血液凝聚甲胄，大幅度提升战斗力。脱掉了，往哪儿跑？牧尘的速度竟然比血神甲更快，这身法恐怕消耗不小。怎么，只能抱头鼠窜了？因为灵光灌顶而暴涨的力量熟悉的差不多了，接下来。你以为这是那些不入流的炼体灵诀吗？请你也想破开我的防御？这功法一血即手，可想破甲，你里应外合，瞬间形成大量伤害。我的血神甲能不断修复，反倒是你在被血毒侵染，被永加速消耗，此消彼长，凭什么和我斗？谢了。内部的种子已经埋下，接下来消减血气对灵力的压制。你也是黔驴技穷了？你以为这玩意儿对我还有用吗？以你的境界，多少灵力能供你挥霍？这就是我们的本质差距。血神甲，血神破灵印，调动圣域的所有灵力，给我死来！就是现在，胜负就在这一拳！
他输了。你输了。啊！打得好！我怎么会输？干嘛背对着我？是看不起我吗？浑身都是破绽，我要宰了你！先犯规，怪不得我，赵正故意引我出手。住手！裴院长，你要是出手，可是坏了规矩。闪开！他可是血神族王族，你给我拿命给！裴院长，学生之间的比试，你出手，是不是就有些过界了？太仓院长，这牧神下手如此狠毒，是否有失大院风范？比试本已分胜负，可是这血氏却不顾规矩出手偷袭。若真要论，是太鼎灵院管教不严，怪不得别人。好一个自卫！这次交流会，你们北仓灵院倒是好手段。裴院长若是不服，不妨在灵院大赛上再来讨教。我北仓灵院随时恭候。你们打伤了血氏，血神族绝不会坐视不理。灵院大赛上，走着瞧。洛离，他果然从不让人失望。不愧是天榜第3嘛，真解气！看他们太鼎灵院还敢不敢嚣张？哼！他毕竟是血神王族，你不该那么冲动。谁让他伤了你？还是揍得轻了。年龄不大，手段倒是了得。你那丝雷毒，怕是得折磨他许久了。被发现了。不过手段不狠，那就得被别人吃了。院长，对于这种敢挑衅我们北仓灵院威严的家伙，那就得打死打残。院长，沐尘，你这次做得不错，不必担心费青松说的。无论出了什么事，都有学院给你顶着。接下来的灵院大赛，才是你施展的舞台。你的对手不会仅仅是血氏，还有更多强者在等着你，比如姬玄。姬玄，我们终于要碰面了。好戏刚开始。魔龙子，这次你跑不掉。你就这么逃了？
丢下你的族人。为什么不杀我们？若离，皇，不过如此。要是能停留在这一刻该多好。洛离，血氏已经知道我在这里，消息要是传开，为了我的安全，爷爷肯定会带我回去。之后便意志变强，提升至至尊境，然后担起守护亿万洛神族子民之责。这就是我的宿命。我也有我的宿命啊。你的宿命？保护你，变得更强。你担起洛神族，我就挡在你身前，连同你的重量一起背。好傻。傻吗？那你喜欢傻的，岂不是更傻？胡闹！灵力提升需要循序渐进，切不可拔苗助长。道理我懂，但时间不等人。因为洛离，灵力提升虽然没太多捷径，但是从天赋方面，可以尝试做些提升。天赋？你对灵阵的掌控虽初步触及心眼，却在关键时刻力有未逮。确实如此，心眼时灵时不灵，终究未能完美施展。灵阵师不同于灵力修行，所谓心眼，不仅在于瞬时布局阵法，更是心境的突破。如何才能突破心眼瓶颈？哎呀，灵犀长老是北苍灵院灵阵造诣最深之人，此玉牌可助你践踏。不过我可提醒你，灵犀性情冷漠，会不会指引你，一切随缘。沐尘哥哥，真的是你！沐尘哥哥，你怎么来这里啦？我找灵犀长老。隼儿，你怎么也在这儿？我在这儿学习灵阵啊。你要找灵犀姐姐？这好像灵犀姐姐？院长让我向灵犀长老请教灵阵之道。有院长的玉牌，总该没问题吧？没事，灵犀姐姐对我好，有我说情，没问题。不教人啊？隼儿不是人吗？不教男人？是院长让我来的。这是玉牌。我不是北苍灵院的，在此为学院构建灵阵罢了，不必拿他的名头来要。院长的面子都不给啊！灵犀姐姐，沐尘哥哥很厉害的，比我天赋好多了。天赋好就要教。姐姐，沐尘哥哥对我特别好，你要是不教他，我就不给你干活了。那就把你关进灵阵屋。灵犀姐姐，她还在等着呢。姐姐，求你了。罢了。就知道灵犀姐姐疼我。想学什么？我想学习如何掌控心眼状态。那就先试试吧。
3道灵阵，每一道灵阵都有阵心，破阵心方能破阵。灵犀姐姐，您不厚道。请前辈赐教。在你没被击倒之前，找出这3道灵阵的阵心，然后破阵而出。记住，不许用灵力蛮横破阵，只能破阵心。前辈，你这是要……机会已经给了，3招之内破阵，否则离开。灵犀姐姐，沐尘哥哥，3个4级灵阵，若是这些攻击阵图，或许可以轻松些。不许攻击阵心之外的阵图，靠天赋。好强的威力！那应该就是阵心了。先解决这2个灵阵。沐尘哥哥，其实多姐，沐尘哥哥加油，你可以的。输了，还差第3个阵眼。怎么回事？不是刚才已经……沐尘哥哥，原来如此，差点上当。沐尘哥哥，你真的好厉害！虽然你说3个阵法，但其实只有1个，那2个都是主阵衍生出来的，而主阵的阵心，刚刚恰好就在前辈你面前。我刚才想提醒你的，没想到你竟然看穿了。刚好3招，勉强过关。明天继续，法阵增加1倍。多谢指教。灵犀姐姐，沐尘哥哥很厉害吧？有些意思。开始了。决议不好。为了灵院大赛，为了一个未来。未来？不光是我，洛神族、血神族、北苍灵院，包括圣灵院，都在赌一个未来。龙魔宫的未来是灭北苍灵院。有人急于一时，有人徐徐图之。破釜沉舟太过悲壮，釜底抽薪方为良策。弱肉强食罢了。的确是弱肉强食。此局魔龙子主动请缨，北苍的未来也快要入局了。夺了大须弥魔柱的那个也会来吗？我倒是盼他入局。沐尘哥哥很厉害，灵犀姐姐刚才一上来就破6道4级灵阵，这可是连通天境强者都头疼的任务。沐尘哥哥伤得好重啊，但他还是咬着牙破掉了6道灵阵。
尘哥哥好棒！太慢了。沐尘哥哥不只拥有天赋，还有毅力。灵犀姐姐虽然嘴上说他慢，但我知道她心里一定很满意。今天，灵犀姐姐居然让沐尘哥哥挑战20道灵阵，这种事情怎么可能有人做到啊？坚持不了就放弃吧。灵犀姐姐，沐尘哥哥已经很努力了。努力？可惜这个世界只看结果。13天，挑战30道。不过，好像已经难不倒沐尘哥哥了。数量已经不是问题了。沐尘哥哥，你太厉害了，30道灵阵都破掉了。孙儿，能随手布置30道4级灵阵的人，一定是个修行了几百年的老妖怪吧？灵犀姐姐才不是老妖怪，她很年轻的，而且漂亮的很呢。很年轻，就她的声音，明明一副冷得不近人情的模样，倒像个老长辈。沐尘哥哥，你等着看吧。你已经触摸到了心眼状态，只是迟迟无法真正开启。敢问前辈，接下来要如何做？唯有经历生死关头，方能明悟。平常的训练虽然危险，但还达不到那种程度。灵犀这老，跟我来吧。漂亮不？嗯。小心我告诉洛璃姐姐。哎。沐尘哥哥，这就是灵阵屋啦。据说是灵犀姐姐当年亲手布置的，里面的灵阵威力接近神器，每一个进入的人都要付出极大的代价。好强的压迫感。其实灵犀姐姐自己也没进去过几次呢。进去之后，生死自负。灵犀长老，开门吧。
西长老。好诡异的阵法，遭到攻击后，反击之势就愈发凌厉，不想根本无法锁定。这样下去，即使耗干灵力，也无法开启心眼。既如此，不如放手一搏。蛮横破阵，反击的力量只会更强。果然，灵犀长老你说过吧？领悟心眼之法，唯在生死玄关。他是故意的。灵犀姐姐，要是沐尘哥哥撑不住，你会救他的吧？自己选的路，就要自己承担后果。若一味莽撞，纵然丧命，亦是咎由自取。灵犀姐姐明明很善良的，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好吓人！或许曾经的我是那样吧，所以现在的我才排斥那种感觉。冷漠一些，无情一些，似乎才能够更好的保护自己。来呀！压不碎我的，都将变成我的灯神长剑！这层最强的灵阵，连血液都要燃烧了。灵犀姐姐，开什么玩笑！一路修炼至此，怎么可能会被一个灵阵终结？他身上怎么会有？灵犀姐姐，你怎么了？好熟悉，好熟悉。没完！
极点。真实不虚，究竟涅槃。看到了，毫厘之间的生之缝隙。灵犀，前辈，为了心妍，不要命吗？前辈，我没事。不要勉强，如果觉得不适，就立刻告诉我。灵犀姐姐果然还是关心沐晨哥哥的。跟我走。谢谢前辈，真的没事。沐晨哥哥，我来扶你吧。别跟来，我来照顾他。灵犀长老，不是，隼儿，这不对劲，灵犀姐姐不对劲。哼！你的灵力消耗很大，这茶可以缓解你的灵力枯竭，喝下去。谢谢前辈。您是不是有什么话想问我？那黑塔，你从哪得到的？黑塔，他为什么对这个如此关切？只是一件防御灵器罢了，并没有什么出奇的地方。灵犀，前辈，要不要去告诉洛离姐姐呀？我也很想你，当然想你啊，朝思暮想。谁在外面？隼儿，没想到你已经进入至尊境了。我的体质特殊，你又不是不知道。对了，父亲让我和弟弟来探，好转。不过洛神族，也没那么糟了，有我呢，你别怕。谢谢你，潇潇。你可是我最好的闺蜜，跟我不用客气啦。这种联络如此珍贵，你便这么轻易用了？这本是我出行前娘给我用作紧急求援的。但以我现在的实力，用得着求援，还不如和你说说话呢。再说了，真要遇到危险，还有老头呢。你呀，不要因为炎帝前辈宠你，就由这性子胡来。以后不到万不得已，还是写信给我吧。你们无尽火域虽然奇珍异宝无数，但是……哎呀，知道了，知道了，下不为例。前辈，你力气也太大了。过来。这娘，娘，她是你娘。我虽从未见过她，但我知道那是她，不会认错。前辈，你认识她？你有她的消息吗？前辈，我的记忆只有近5年的，在之前的事全都不记得了。但我知道，她对我来说极其重要。你是与她有什么关系吗？或许吧，但现在的我无法回答。只是每次看到她，就觉得亲切。你说的黑塔叫大浮屠诀，爹说是娘留给我的。大浮屠诀，前辈，你不要反抗。
曾经也修炼过大浮屠拳，和你的灵力交融，让我感到欣喜。前辈的灵力，有种很熟悉的感觉。不过，这座黑塔尽量少暴露。虽然我记忆损失许多，但是我能够感觉到，这其中牵扯到一些很危险的东西。如果你被发现的话，或许会带来很大的麻烦。谢谢你，灵犀长老。叫我灵犀姐吧。灵犀姐。灵犀姐。2条大鱼被一路钓到了这儿了呀！腾龙，悬赏榜第5；赤鱼，悬赏榜第7。魔龙子没用全力。大相好，你做困兽斗，创造机会，迅速突围。你先退，我留住他们。哟，还有闲暇制定策略，给你们的压力还是太小了。笑话，李玄通，他算得上是压力吗？悬赏榜上买1送2的好事，沈苍生，这档出来挺划算。好，我就喜欢嘴硬的废物。集中火力，解决一个。是毒，蛊毒。你们追我这么久，你该换我玩游戏了吧？好吧，捉鱼游戏现在开始。先生，这2条大鱼欺负我的小赤鱼，我趁机把它们杀了，怎么还放呢？大鱼，鱼饵罢了，更多大鱼还没上钩呢。答应过爹，一定会把你找到的。修为又成血明珠。血明珠，血
血冥中只有天榜前10的学员才有，难道是灵犀姐？我先回去。院长，沈苍生和李玄通出事了。从传回的求救信息来看，魔龙子联合了悬赏榜上的多名强者，将他们困在雾谷深处。悬赏榜，这魔龙子哪来那么大魅力？八成是龙魔宫在背后搞事情。不排除是以沈苍生和李玄通为饵，精心布置的陷阱，极有可能是为了牵制我们北苍陵院。既然是陷阱，就应该咱们长老们过去救援的。我这就修理这帮。不可，早年我们与龙魔宫有约定，双方不得派长老插手小辈争斗。若我们先破约，龙魔宫势必借机对我们出手。那就眼睁睁看着沈苍生和李玄通陷入险境吗？此事由刑殿负责组织救援，但还是以年轻人为主。学院长老若贸然出手，只会激化矛盾，令局势更加复杂。确实如此。刑殿3大将目前都在院内，他们的实力足以应对。但魔龙子纠集了悬赏榜的人，仅靠刑殿力量，可能仍有不足。学院中亦有可用之人，或许现在正是他展现实力的机会。去吧，莫忧，务必将沈苍生与李玄通平安带回。是。既然龙魔宫想玩，那就让我们的年轻人陪他们玩玩吧，看看究竟是谁更胜一筹。沐尘哥哥，那个洛离姐姐她……洛离，她怎么了？可能是因为你和灵犀姐姐最近太亲密了，所以她才有了其他特别想念的人。洛离，别吵架，别吵架，我来解释，我来说。我知道你是故意气沐尘哥哥的，他虽然和灵犀姐姐有点亲密，但我相信沐尘哥哥不会背叛你的。灵犀姐只是对我身体……灵犀姐？哎呀，你都叫起姐来了，还说灵犀姐姐对你的身体，我不帮你了。哎，这些日子我跟着她学习灵阵，没想到她对我身体里的浮屠塔产生了兴趣，似乎和她消失的记忆有关。记忆？而且她跟我娘好像认识，也修炼过浮屠诀。你除我之外，特别想念的是谁啊？好朋友，女孩子，四儿八成是误会了。沐尘，血冥中响，沈苍生、李玄通有危难。从现在开始，你暂时加入院事情救任务，具体情况如何汇报？是。我也去。好，有你一同，更添助力。是。莫有长老，我也愿意随队出发。还有我。营救同门，义不容辞。这次行动十分危险，你们实力不够。苏轩，你跟他们去吧。是。沐尘、洛离、苏轩，立刻前往刑殿，与林真他们会合。我们真的差那么远吗？不光出动刑殿，还特意来召集沐尘，说明这次任务太危险了。可是总是因为实力不够被排除在外，咱们必须变强。至少下次不会再被拒绝。下次一
定得跟上他们。根据沈苍生传回来的最后讯息，魔龙子已经联合了北苍悬赏榜上的一些强者，只怕是他们也早有准备。哼，怕什么？神挡杀神，佛挡杀佛。魔龙子，放心吧，沈苍生和李玄通都不是普通人物，想要对付他们也绝非易事。这次事件恐怕会有些危险。就是因为危险我才要跟着你，不然你又胡乱拼命怎么办？灵犀长老，见过灵犀长老。真是少见，咱们这么多年都没见他出过主力。灵犀姐，这是我亲手绘制的5级灵阵，蕴含破阵之术与强大灵力，生死关头使用。谢谢灵犀姐。哇，这可是灵犀长老亲手绘制的5级灵阵啊！有问题，这里肯定有问题。牧尘的确魅力不凡。牧尘，一切小心。牧尘，这就是你的好姐姐呀！我没想到她会来。我也没想到呢。哎，好了，时间紧急，马上出发。那东西，你给他了？那不过是一个饵料罢了。千毒使尽，方得一果。那些悬赏榜的角色也一样，一个比一个毒，一个比一个贪婪。他们以命相搏，才能在这北苍大陆上留下名字。我不过是让他们在这菜盆中彼此成全罢了。最终的古王才有资格去猎杀北苍的未来。魔龙子究极的帮手，都是悬赏榜排名前10的存在，每一个都不是一羽之辈。赤鱼，胆大敏锐，好色嗜血，悬赏榜第7，善用暗器，暗杀祸害过不少北苍灵院与学院。毛将，暴躁善妒，睚眦必报。悬赏榜第8，赤鱼的情人，善用多柄长矛，可远攻，可近战。遇见比自己漂亮的女子，就将其杀害。腾龙，铁面之下，木头木脑。悬赏榜第6，虽然脑子不太好，但总体实力还是挺厉害的。鬼雄，巨富抱身，狂妄自大。悬赏榜第4，所有人里力气最大，野蛮凶残，不服输，不服管。木虎，阴险谨慎，胆小怕事。悬赏榜第3，古兽嶙峋的暗杀者，善用一柄古刀，风格是擅长偷袭牵制。武甲，
精通谋略，偏执自负。悬赏榜第5，临阵师，擅长设计布阵，可以说是最难应付的对手。魔龙子，众人之首，野心十足。至于北仓那边，探子回报，牧尘也参与了救援。他既然来了，我龙魔宫势必夺回大须弥魔珠。这倒是魔龙子将功补过的机会。哼，此番若失败，魔龙子也不用回来了。古与菜盆皆已备齐，谁是古王，还未曾可知呢。邪荒境深处是雾谷，终年被灵雾笼罩。一旦进入其中，感知就会被降低。沈苍生他们虽然在雾谷中了埋伏，但也有幸是在雾谷才能躲藏起来。诸位，此行凶险，可都做好准备。欺我北苍者，虽远必诛。共汉北苍荣光，奉天地化人。这雾的确是躲藏的天然屏障，但也容易被埋伏。随时跟随我，不论出现什么情况，都不要离开我周围。是阵法，小心！不好，这显然是催阵的。鱼儿尽网了，动手！能感知到他们吗？大家似乎被传送到了雾谷各处。看来刚才那道灵阵是虚空阵术的上乘手段。他们以此阵将我们分而困之，是想逐个击破？恐怕还不止如此。我能感觉到，整个雾谷有无数个其他尚未启动的法阵，彼此间又有联系，背后坐镇的恐怕就是那个吴家。借敌生阵，削敌而壮起。至于剩下的人，就看他们了。从他们踏进雾谷的那一刻起，一切都已经
逼你，你不去帮忙，哼！困兽之斗，何须亲自动手？不对劲，此次救援，我总觉得背后似有人在操纵。直觉？不只是。若是以武甲的布阵能力，即便是雾谷，找出沈苍生和李玄通并非难事。所以很可能他们是饵，我们才是目标。如果幕后是龙魔宫，的确是可以削弱学院力量，但这不符合龙魔宫的行事风格。除非……偶遇一对小情侣。破天剑，你不会就是那个沐尘吧？沐尘，你是沐尘？赤鱼，毛将。哟，认识他？这男的，我要。小哥哥，我们一起来玩玩吧。好吗，小哥哥？你急着怎么了，小明儿？我来陪你玩玩。老娘最喜欢有点小脾气的了。小宁儿，打热了吗？哥帮你脱件衣服。污言秽语，不堪入耳。小宁儿，脾气还挺暴，不过我喜欢。就让哥亲手为你松松筋骨，从头到脚，一寸一寸的。洛林，废他双手！好，你也好好教训他。区区化天境，你个大言不惭，小心老娘！教训你，化天境足矣。小子也忘形了！听到了吧？双臂留下来。就凭你！是龙绞杀！怎么，就只有这点伎俩吗？小子，要不是魔龙子非要留你这条命，算了，老娘才不听他的狗屁命令！万马神拳！死神新秀经！
能这暴脾气，把你轰成渣渣了吧？脾气不好，眼神也不好。这小子太诡异了，得赶紧离开。现在想走也来不及了，放跑了你，我跟他没法交代。你好狠！你活该。快走！别追了，别追了！哪里跑？上钩了！给我去死吧！公狗，别跑！穷寇莫追，先找周青山。刑殿学员的灵力正在被缓慢削弱，武甲在以人养阵，似乎并不想直接杀死他们。至于你们两位，似乎这并不是你们预料的结果。你们不要得意，这一次我们一个都跑不掉。魔龙子为何要对我留活口？还有，你知道李玄通和沈苍生在哪儿吧？我才不会告诉你，除非你让那个小娘们给我。沈月，我要杀了你们！我只问你一遍，他们俩人在哪儿？吹，给自己吹丧呢！安停，安停！堂堂周青山竟如此狼狈，看来没兄弟在还是不行啊。不过我还是等到了。悬赏榜上的两位，真是久违了。现在3打2了。喽啰成事不足，还是你出马吧。哼，就让本大爷亲力亲为吧。牧尘，小看了你。穆家，救我！沐尘，你先去救沈苍生他们，我来拖住他。可武甲的阵法，放心吧，我可以应对。武甲，一起弄死他们！武甲，你怎么？废物，只配做养料。武甲的灵阵可以瞬间吸干通天境修为的毛将，但他却没有直接杀死其他人，这是为什么呢？放心吧，沐尘，这里交给我。好，自己小心。找到了。
学长，没想到还是你最先找到这里。沐尘，林真他们呢？我们被无甲施展阵法分散了。不过现在最重要的是先解决你们体内的毒。此毒极其霸道，方才我们尝试解毒，却根本奈何不得。恐怕得有至尊境的实力，才有办法。我的灵力融合了九幽火，此火能克毒，也许有一丝机会。也只能死马当活马医了。沐尘，你先在我身上试试吧。好霸道！九幽火虽能压制，但太慢了。再这样下去，等毒彻底驱散，恐怕已经来不及了。罢了，沐尘，你还是先去救其他人吧。这是不死火，你若真心为我好，就好好活着，可别因为体内的煞气又找死胡来。对了，还有不死火。不死火，这次应该没问题了，只是过程很痛苦，要忍耐。如果你继续阻拦我，下场和他一样。这毒是……魔龙子的背后果然不只是龙魔宫，还有姬轩。筹划的如何了？雾谷局势已成，你想要什么样的结局？你看好魔龙子？至于那血祸者，在灵路中倒是给你造成不少麻烦。所言极是，庆幸有我愿出手。姬玄，有些棋子未必会按照预期落子。我遵从规则，所以我才问爷爷，您想要什么样的结局？若是让你来选择呢？我还是个学生，没到选择的时候，最多当个看客。那便等等看看，看这菜盆蝼蚁谁主沉浮。
沈学长更复杂，可能更痛苦。来吧，能行。些许的毒素残留吗？若是之前尚算麻烦，不过现在也只配成为我指尖的柴薪罢了。果然让黑神雷毒指又进化了。不过，怎么了？这毒似乎和圣灵院有关。也许圣灵院和龙魔宫联手，但还有点说不通。说不通？如果龙魔宫和圣灵院只是想以你们为饵，引我们前来，从而削弱北苍灵院之后灵院大比的整体实力，大可直接开杀戒。但他们没有，能杀不杀，估计准备要挟学院。对了，先前你那种火焰，一个故友。临走前提醒我好好活着，怕我因为体内的煞气又找死胡来，所以送了我。等等，煞气？怎么，龙魔宫很有可能是为了我体内的大须弥魔柱？不管是为了学院还是你，都不能让他们得逞。可惜，他们没料到一点，没料到你能解除这毒，让我们实力恢复。不单是恢复，反而因为这场洗礼。更进一步，跟林征学长学的，共撼北苍荣光，不负天天浩瀚。不服，不服！爷爷还能战，再来！全身上下就嘴最硬，两位虽然无友，智力却有所欠缺。这个实力，看嘴硬！为了挣扎，乖乖束手就行了。你们2打1的时候，倒是挺有武德。
苍人一真是不可欺凌弱小。哼，刑殿三大将还真是名不虚传。魔龙子，他们以多欺少。北苍灵院自诩正义，那么现在是要4打3呢，还是单挑？视听尊便。全员侍奉才是最高的礼数。爷爷又复活了，小子，吃我一斧！不成，不成！无甲，我倒是忘了是5打3。杀你不去，不如用你来换点更有价值的东西，如何？什么3大将，不过是3个废物！废物！北苍学院不是喜欢悬赏我们的项上人头吗？如今怎么反倒成了阶下囚了？你以为这是普通阵法？这灵阵脉络复杂交错，早已融入雾口地脉了，你跑不掉了。谁说我要跑？3息之内破你阵法。1息断。倒是小看了你这样。捉着他！膝盖他们这就赶过去！破阵，这么大动静，魔龙子一定会有所行动。快走！老李，你没事吧？
头林里昏过去了。无甲，我高看了。是我想看到的。洛里，血神族那个废物说你天赋异禀，如今看来确实如此。太顶学院果然也和龙魔宫有所勾连。是啊，你知道了也无妨，因为你今天走不出这里。别管我，赶紧跑！跑！魔龙子，该算账了。算账？魔龙子，他们俩的都被解了。他们要算账？无甲。这笔账怎么算呀？假如你们想去救人的话，就别白费力气了。你的目的是我吧？你区区化天境，别太高看了自己。要不是大须弥魔柱对我龙魔宫至关重要，我会像碾死蚂蚁一样杀了你。至于你们嘛，沈苍生，恭喜你们即将成为我阳明北苍大陆的垫脚石。我要让世人知道，龙魔宫可不是只有一个活刑天。杨明，你只下毒，用人质威胁的好手段，说出去不怕被人笑话。就知道你俩不服。好啊，你们4个，我们4个，1对1。至于规则，自然是不死不休。那就别废话了，来吧！谁来与我一战？其他3人实力仅次于魔龙子，林正他们都不是对手。你们放心吧，学长。把木葛交给我，我会尽快解决他，然后去帮你。那无甲交给我吧，他是灵阵师，还是我来吧？好吧。你不要过来呀！我不打了，不打了！他在引我远离，拖延时间。聪明的家伙，最让人讨厌了。挂，现在完了。不玩我跑你追的游戏，那就玩点更刺激的吧。堂堂全上榜第6，怎么只会防身？防守，防守！莫非你以为这样真的能拖住我吗？你这样实在让人提不起劲。偷袭，偷袭！防守，防守！既然你执意留我于此，那就准备付出的代价吧。小子，少反抗，免得遭罪。
这灵阵，还奈何不了我。也是灵阵师，倒是有点意思。只可惜，今日你注定殒命于此。哼，是吗？如果是1个月前，可能还真吃不消。但比起灵犀姐瞬间布下的阵法，无论是数量还是质量，你都差一点了。谁能力小破我这么多阵法？此外，大部分灵阵师都很怕被。所以你也该知道，灵阵师有很多防近身的手段。腻了，到此为止吧。已经强到如此地步了吗？那就拼一场吧！几乎所有的灵阵师并不善于阵法之外的战斗，但他的速度、力量都远超灵阵师的范畴，不能小觑。不过，想破我这准5级的金钟灵阵子，恐怕……果然不能小觑。小子，能把我逼到这一步，心地心人。只可惜，今日你注定葬身于此。我这座9重山河阵，至今为止困死过13位通天境强者，你的下场也将会与之前的13人一般无二。这阵法不简单。你被困在这一方山河之井中，阵法再能耐，也是画中之球，终会被活活耗死。好一个9重山河阵，好一幅乾坤设计图。如画如卷，如梦如幻，真真假假，虚虚实实。那你分得清虚实吗？在去灵阵屋之前，的确分不清。可惜你运气可有够差的。现在你弱得可怜。
北苍灵院天榜第一吗？不是望尘一个人就能打败我吗？就是他！看来这九重山河阵，今日便要被破了。休想！要是连这都破不了，回去怕是要挨灵犀姐的训了。沈苍生，我对你好失望。失望。审判神诀，审判之枪。螳臂当车，不过是垂死挣扎罢了。就用这一招定胜负吧！这就是你的极限了吗？下辈子可别再去北苍灵院那种没用的地方了。赢了，赢了！你们完了！废物！魔龙子，你的对手是我。
好，倒是差点把你忘了。我说了，你的对手是我。既然你自己送上门，先收拾你吧。我看你是没得救，准备好成为我的剑下亡魂了吗？臣。白龙灵藏里学了不少东西，但你也只会初级的龙影，让你见识一下更高级的龙腾。这儿呢，速度不是很快，现在怎么这么不堪了？龙魔之手，玄武神印，华天境能挡下这一击，的确有些本事。你既修龙腾术，便算半个龙魔工人。去斩了沈苍生他们，我便收你入宫，如何？你不配！我不配！牧尘，就让你看看什么叫天上天下，唯我独尊！继续取悦我，牧尘！刚才就已经到极限了，但眼下顾不了那么多了。妖莲屠灵阵，接下来就只能靠他了。西姐给的阵法好复杂，即便是强开心眼，也需要时间。来得及吗？牧尘，你又一次给了我惊喜，我现在真的很想杀了你。这是，看来那边情况紧急。别走！别走！还有什么招式？牧尘，不行，这样根本无法凝阵。我可是选上榜第3，别小瞧了我！
学长，你结义。还真叫人感动，不过你们的下场一般无二。必须要快，学长撑不了多久。快呀，沐尘！快呀！虽然不知道你在打什么主意，只要杀了你，到此为止了。休想！给老子滚开！死吧！不会让你过去的。也想过去？那就去死！我也会拼命，就算拼命，也不会让你过去。该结束了。哼，如果是魔刑天的话，我可能早就死了。看来你始终不如他。既然你这么急着送去，就惩罚你！学长，该死！再快点，再快点！给我快呀！不管付出什么样的代价，哪怕废了我这双眼，从此我也要你！死！破！无力！神鼎！灭天阵！不该来救我。放心吧，已经完成了。蝼蚁的挣扎，真是可笑而又可悲。你再看看，谁是蝼蚁？高傲俯瞰苍生，视作尘埃，却看不到苍生凡尘之上还有苍天。一个即将坠落的废阵破底而已，是吗？什么？
这是什么？难道是龙魔宫的秘术？化龙血诀。化龙血诀，此术代价极大，需将魔龙血肉替换掉自身体内的血肉，加以鲜血喂养，待到危急时刻，以消耗性命来提升实力。之上有苍天，那就先灭苍生，再撕天。我先去帮沐尘。五九，刚才还想杀我小妞，今天老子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叫上天有好生之德。快去帮沐尘，照顾好他。交给我吧。拼命这种事，怎么能少得了我这个学长呢？一起！既然人都齐了，那你们就一起在黄泉路上作伴吧。也只好用它了吗？把它交给我吧。这架势，安道士，还是我来吧。你应该已经到极限了吧？这种时候，还是要看做学长的。你们两个，现在不是逞强的时候。你已经满身是伤了。我知道你藏着底牌，我也猜得出你用完会是什么后果。我只是想和你在一起更久一些。如果真是没办法了，你再出手。当我不存在，需要你们为我争取一点时间。你有几成把握？3成，那便够了。
没事吧？还撑得住。要是不想继续被封印，就配合我。别来碍事。落点，快点，再快点，有力量！我最喜欢摧毁废物的虚伪。我有更多的力量，踏垃圾的尊严，也是蝼蚁的妄想。要么把力量吐出来，要么永远烂在这里！还是再说了，辛苦了，学长。我可不会怜香惜玉。这就是执行天级任务时牧尘魔化的样子。小子，我记得你这副样子。怎么不笑了？有点意思。有意思？有意思是吧？什么三大将，不过是3个废物，无耻的设计，全员侍奉才是最高的艺术。牧尘，负责手段的阴谋，不是那个追击我千里的魔龙猎人吗？他可以的，不可一世的嚣张，找死！下辈子可别再去北苍陵苑那种没用的地方了。自私扭曲的践踏，竟然成长到了这个地步。最后是伤害洛丽的代价。牧尘，对不起，让你看到这样的我。不可能，
我一会儿。沐尘，沐尘，我先杀了你，再杀尽所有人。神拳，断龙之战。我竟然输给你！区区蝼蚁也敢放肆！废物！哼！大须弥魔柱也该物归原主了。沐尘，快跑啊！谁家没个大人？沐尘，辛苦了。你们几个先救人。你们，黑龙之尊出手时，院长先救了我们。越界！小辈们的争斗，轮不到尔等来坏规矩。规矩？夺我龙魔宫至宝，满口假仁假义，北苍早晚会覆灭。沐尘，你的命，龙魔宫手定了。你敢？龙魔宫输得彻底，总归是有些侥幸。况且，他背后还有北苍那些。北苍那些人不自量力，妄自托大。放任成长，未来不容小觑。爷爷多虑了，
龙魔宫那边自然不会善罢甘休。魔刑天还等在外面，孙儿先告退了。会来呀！姬玄，大道独行，强者无界。情感是弱者的枷锁，唯有胜利才配得上强者之名。你要变得冷血无情，不择手段，要凭借地位身份去抢夺属于你的一切。我们圣灵院损不足而奉有余，而你就是圣灵院赌下的未来。牧尘，强者孤傲，舍弃人性，背负未来，你远远不够。侥幸被你苟延残喘的撑过，让这北苍保你，便让你得意的多苟活些时日吧。姬玄，无量老祖那边，我明白，无量老祖与龙魔宫合作一事，我会亲自走一趟。这局有趣，去吧。下一局会更精彩。除了院长他们，还有3位天系长老。牧尘，救援行动惊心动魄，我们几个老家伙好几次都忍不住想要出手，却按捺下来，到最后还是那老黑龙先坏的规矩，居功至伟啊！诸天长老过奖，这是大家的功劳。谦而不骄，居功不傲，很好。这股威呀！果然如你所料，黑龙至尊在大须弥魔柱上种下了龙魔烙印。院长，没事，咱们这就是帮你多件趁手的兵器。各位起阵。牧尘，谨守信灵，剩下的交给我们。谋夺我族智力。好，既然你们想斗，那我龙魔宫就和你们先斗上一场，看看你们有没那能力将这烙印抹除。大家小心！若不是你们触动龙魔烙印，我们也无法降临。今日正好借此机会将你们尽数斩杀。牧尘，停住！各位长老，快出手！好。黑龙，收手吧，你讨不到便宜的。院长，趁机动手，抹掉印记。北苍小小，今日凭着这
得罪修为，要重创你们！不好，结阵，压制灵豹，不能让他们炸毁灵院。好狠的手段，想趁此让魔柱自行逃跑。你们看住牧尘。不好，来不及了！定！嘿，几条老长虫，一把年纪了，还当我小友的玩具？得亏北冥大人出手。哎，小事儿罢了。走了。北苍灵院，身上着那9品至尊北冥龙鲲，我龙魔宫定然将其剿灭。黑龙前辈，这是被北冥龙鲲所伤。果然如传闻所言，他即将晋级地至尊。不过，我倒是带来一个好消息。好消息？莫非关于无量老祖？他肯出手？学生此来，便是向前辈传达老祖的允诺。多年未见的老友，是该叙旧一番。此事既有圣灵院牵线，尔等所筹之事，老夫便应了。北苍灵院多年未参加圣灵山试炼，你确定牧尘会参加？我确定。龙魔宫一番动作，目的便是这大须弥魔柱。但如今大须弥魔柱已经重新认主，他们也该彻底断了这念想了。不过如此一来，你也算彻底得罪龙魔宫了。那又如何？我与那龙魔宫早就是不死不休。哎，龙魔宫最多就是在1个月后的圣灵山试炼上找回点面子。反正这场试炼咱不参与，不怕他们伺机报复。圣灵山试炼，为什么不参与？圣灵山试炼是为至尊筑基而准备的。至尊之下，天骄自傲，却又似蝼蚁。你可知为何？无数天才在通天境后期前一马平川，却在三难面前失败。越是天赋异禀的天才，越是止步至尊门槛前的3道难关：肉身难、灵力难、3重神魄难。一旦历难失败，轻则神魄受创，重则身死道消。这也是为何整个大千世界至尊稀缺的原因。对，圣灵洗礼则是能够筑固神魄，加强自身对3难的抵抗之力。最坏的情况下，会在3难中保存下你的神魄，让你拥有着东山再起的机会。那就更应该参加了呀。欲速则不达，魔力成长固然重要，狩猎战、学院任务虽然在外人看来是自虐，却皆有学院兜底。但圣灵山的竞争，各大宗门势力为了养出至尊，无所不用其极，太过残酷。院长，我不怕，我想参加。不行，你刚得罪了龙魔宫，现在去定然会被针对。那龙魔宫又会嘲讽，今年北苍依旧无人。嘲讽就嘲讽，
荣耀也要顾及性命。哎呀，沐尘，你才化天境后期，不着急。就连沈苍生、李玄通他们也求过院长吧？沐尘，揠苗助长，急功近利，不是咱们北苍灵院的理念。面对困境，不言放弃。至于死地而后生，却是北苍给我的教导。此次试炼，学院仅有1个名额。对呀，就算咱们参加，也得是派通天境的吧？不然如何服众？如果我1个月内达到通天境呢？1个月突破通天境，莫要说笑。你才刚刚化天境后期，这怎么可能？如果做到了呢？我想跟院长和诸位长老赌一把。好，我便代表长老们与你立下赌约。不是没可能，将你的灵力输出一道。这果然，我们之间的确有些特别。如果画卷上那对我极为重要的女子真是你娘亲的话，你猜，我会不会是她给你找的童养媳？这个玩笑一点都不好笑。我去准备一下，1个时辰后，后山找我。看够了。灵犀姐，你这是？进入水池，一会儿将其中的灵力尽数吸收。还等什么？小东西，你叫什么名字？灵犀。灵犀，好名字，以后就我来教你修炼吧。灵犀，凭感觉选一本灵诀，还真是有缘啊！你选的这卷是阴卷，阳卷被留给我家小木了。我儿子，一个很可爱的小家伙，比你小几岁，没准儿等你们长大以后还能相见。以后叫我静怡。静怡，我终于想起你来了。灵犀姐，没事吧？只是灵力损耗过度，不碍事。今天先到这里吧，明日你再来，持续下去，应该能在1个月内突破。明天还要继续？你身体都已经……还真是温柔。放心，这点程度还能承受。我什么都没看见，不要灭我的口啊！胡思乱想什么呢？快来帮忙！来了。灵犀姐，那我先回去了。灵犀姐姐，你难道喜欢上沐尘哥哥了吗？
这样是不对的。原来是这样。我需要接受这种很容易得来的力量吗？沐尘，你知道我为什么会喜欢上你吗？我喜欢你那始终坚信着自己的笑容，把不可能化为可能。哪怕所有人都说放弃，哪怕是无数次绝境，哪怕一次次骂你，不顾及自己安危，但我还是不知不觉地被你影响，甚至有时候认可并效仿了你那种傻。乃至后来我发现，那并不是傻，而是心。你和院长的赌约赌的不是手段，而是你那份绝不轻言放弃的心。绝不轻言放弃。他毕竟是长老，且待你不薄，推辞好意还是要谨慎些。牺牲他人为艰，不是我想要的强者之路。相信灵犀姐会理解的。至于和院长的赌约，再想别的办法便是。放心吧，很快回来。就怕你选择一条更让人担心的路。潇潇，上次给你写的信，收到了吗？潇潇，展信好。先谢谢你替我探望爷爷。陵院内生活也都一切安好，只是有件事略有不解。院中一位年轻长老，素日清冷自持，但唯独对沐尘轻眼相待。此番临别，更以5级灵阵相赠。珍重若此，未免。除此外，也并无其他所事。归院后，我会努力提升，会勇敢担起来将来的责任。我和爷爷想法一致，洛神族之事，无尽火域切莫卷入，唯盼平安喜乐。你呀，还是什么都想着自己搞。缺失的消息已经传回族里，上面应该很快就会有动作。管好自己的事，北仓那边自有几位皇子操心。北仓真是洛神族里那些蛀虫，策反名单上那几个，动作得快点了。你俩什么名单？给我看看呢。离开洛神山前，血神族的探走还是可以帮你收拾几个的。洛离不是就在北仓陵院？不行，我得去看看。哼，正好也能把萧凌那个小跟屁虫甩了。明白了，这次的事是我欠考虑了，还是要感谢灵犀姐的好意。但仅靠你自己，恐怕很难在剩下的时间内突破通天境。其实还有一种方法。什么方法？8级聚灵阵的灵气冲刷，不过对肉体要求极为苛刻，过程中若有片刻松懈，都有可能身陨道消。有雷神体在，我有信心一试。不过这8级聚灵阵
可是灵院的根本，院长知道了，不得掐死我？不试试怎么知道？不愧是灵犀姐，居然能撬动8级灵阵的一角。在北苍灵院这么久，能让我感兴趣的，也就只有这座灵阵了。你其实是自己想研究这灵阵吧？各位长老，借阵引灵，不算破坏。他居然破开8级灵阵一角，8级灵阵呐！阵中取灵，如水中取火，不愧是灵阵大师。灵犀姐，这玩意儿没问题吧？准备好，开始了。啊！坚持住！1个月而已。院长，这大阵可是北冥大人当年以巨大代价换来的，不会有问题吧？算了，烈日以照耀为责，由他去吧。但如此庞大的灵气，若换作寻常学员，我等怕是已在现场施救了。那如果沐尘真的突破到了通天境，要不要允许他参加圣灵山？这小家伙是拿命跟咱们赌啊！再看吧。哇，没想到沐尘为了完成赌约，居然搞出这么大的阵仗。是啊，硬扛8级聚灵阵的冲刷，让我想都不敢想。你说，沐尘真能打破圣灵山试炼北苍无人参战的魔咒吗？我担心这么修炼下去，没准要吃席啊！你打我干嘛？打你没出息！我也没出息。姐，行天救援回来后，看你一直心事重重。救援，我只是个累赘。当时陆离若再晚一步，刘正那次也是。你不会也想学沐尘？换你，敢吗？哼，这小子确实有几分胆子。知道这些年，为何几次3番恳求，院长都不许咱们去参加圣灵山试炼了？唉，学院还是担心优秀的学员折损。说到底还是实力。我打算请求院长再开北苍门。不练了，歇会儿。哼，我也好累。灵犀长老，又来看沐尘。这些日子以来，你费心了。若是不介意的话，叫我灵犀姐吧。以后我若是遇见了静怡，还能与她说说你。静怡，沐尘的母亲。传她灵力的时候，恢复了些记忆。我自幼便是静怡抚养长大，也算是她半个姐姐。静怡要是知道沐尘捡了你这么个美人，一定会很高兴的。原来她是沐尘的姐姐，难怪。没想到临到最后，竟真让他摸到了通天境的门槛。只是这最后一步，院长，这小子要撑不住了。再等等。可是，朱天，你有没有想过，咱们要是真输了怎么办？他已经到极限了，别说
想顺利突破，不死就算他福大命大。再有半年就要灵院大赛了，就算他突破了，那也不能去。通天境初期去了也是送死啊。但天榜那些孩子，可全部关注着此事呢。倒是麻烦。静渊头临，群泥竞奋。突然拽什么文呢？你们再不出手，我可要出手了。见过院长和诸位长老。恭喜你进入通天境。虽然我们事先有约，但圣灵山试炼凶险万分，学院不愿失去你这样优秀的学员。我明白您和诸位长老的苦心，但我有必须变强的理由。您若还有什么考验，我都能接受。好，那就简单评估一下你的战斗力。我的战偶啊！这是通天境初期，太强了吧！这也太帅了！怎么动心了？别瞎说！身为榜一，现在是感到压力，还是泄气？是兴奋。这些年，外界总说北苍灵院不敢参加圣灵山试炼，是因为我们懦弱。可你们知不知道，那些所谓的强者之路是怎么铺出来的？揠苗助长，急功近利，不是咱们北苍灵院的理念。可这不代表北苍教人怯懦退缩，面对困境不言放弃，置之死地而后生，这正是北苍要教给你们的骨气。牧尘，你这次的选择究竟是孤注一掷的赌命，还是真正锲而不舍的拼搏？我承认，直到此刻，我心中仍未有定论。但有一件事，我无比确定：你拼出来的结果是你的荣耀，也是所有人都认可的北苍荣耀。我们愿赌服输。院长，我请求再度开启北苍门。北苍门，北苍门，那也太危险了。是，那可以说是九死一生。不行，这太危险了。请院长
再度开启北仓门。院长，请问一句，强者之路可有坦途？竟然被一个乳臭未干的臭小子教育了。也算我一个。我们也是。好，3日之后，我会带牧尘前往圣灵山。此次事了之后，北仓灵院再度开启北仓门。灵犀姐姐，牧尘哥哥突破到通天境了。啊，你怎么不去看看呀？你明明最在意他的。1个月苦修，他有自己想见的人。灵犀姐姐，可你明明为他付出那么多，折损灵力度让，还顶着学院压力破开8级聚灵阵。行了，我不在的时候，灵阵修炼可别丢下。哎，灵犀姐姐，你去哪儿啊？去圣灵山。你也要去？果然如姬玄所料，他还真敢参加圣灵山试炼。那这次就由龙魔宫替他收尸吧。牧尘，此行龙魔宫恐怕伺机报复，我们会同院长一起带队。多谢院长和2位长老。此次我也会随你们前往圣灵山。灵犀姐，灵犀长老也要去。灵犀姐，洛离也叫灵犀姐。嗨，冰雕也有暖的时候啊，我还以为他不会笑呢。少调侃，你可不一定打得过他。灵犀长老实力非凡，有他随行，我们心安不少。咱们抄个近路。牧尘，圣灵山试炼，可别给北仓丢脸。尽力就好。这次的盛世会影像同步传回院内，众人以你为榜样，刻苦修炼之余，也都会为你加油。这压力不小啊。牧尘，就让大家看看你能走多远吧。等你回来，这天榜霸主，我们再好好较量一番。灵犀姐的阵法造诣，真是让人叹为观止。是啊，若是飞行，怕是赶路便要用上1天。那就是圣灵城，一座在天坑废墟中绽放的风之城。每逢圣灵山开启，空间罡风倾泻而下，同时也会散出大量灵力与圣灵山里的东西。因此，圣灵城全程依靠风能运转，而圣灵山区域附近也诞生了预谋而行的独特圣灵。圣灵山的开启对这座城而言是3年1度的大节，人们会在风暴来临之际聚集，等待从天而降的宝物。虽然大多都是些垃圾，但也有例外。走吧，去那圣灵阁。如今大陆年轻一辈的顶尖之人，或许都在那儿。你们先入内歇息，楼顶有些老朋友，我去打声招呼。都是高手啊。未必比你强。别小看这里，龙魔宫、玄阴山、天鼎城3大商会，北仓年轻一辈的真正强者，大半一道。
那两女是北苍灵院的，一个冷得像冰，一个像神女。奇人之福的那个好像叫沐尘。灵犀姐，你怎么也来了？沐尘参加圣山试炼，我便一同来看看。你就是沐尘，那个打败魔龙子的？你认识我？我们九夏商会情报网遍布整个北苍大陆。沐尘1个月前刚入化天境后期就赢了魔龙子，不过他身为化天境，怎么就敢来圣灵山？情报该更新了，他已经通天境了。真的？1个月内通天境？果然比传闻中更变。我叫夏悠然，曾在北苍灵院短修1年，算你学姐吧。学姐来此也是为了圣灵洗礼吧？那是自然。你俩应该都还没有尝试过肉身难吧？所以还不知道至尊前的3座大山有多可怕。更关键的是，潜力越强，3难越难。特别是像你这样的天才，沐尘，就连暗影商会的刘颖、玄阴山周轩这样的顶级天才，都在肉身难前失败过。柳少，夏悠然怎么说也是你名义上的未婚妻呀！你看，哎呀，这拉拉扯扯的。秋轩，你少拱火，你什么心思我清楚。不过，我这个未婚夫若是连个招呼都不许打，倒也说不过去。这次抢圣山试炼位置的，除了刘颖和周轩，还有天鼎城的温不胜，天元商会的董源，当然，还有身为我未婚妻的你，夏悠然。悠然，别来无恙。哦，忘了自我介绍，暗影商会刘颖，悠然的未婚夫。未婚夫？那只是商会合作的噱头罢了，我可不承认。你小子当着我大哥的面勾引我嫂子是吧？刘少，帮你教训一下这小子。周轩，你这是什么意思？这是你的意思？这是北苍灵院打败魔龙子那小子，怎么才通天境初期？这下有好戏看了。暗影商会对上北苍灵院。周轩虽无礼，但阁下当众与我未婚妻如此，也未免太不把我暗影商会放在眼里。你想怎么样，我都奉陪。喂，散开！这里可是圣灵阁，不许！任务，杀你！快点做！他在这儿动手杀我，除非脑子坏了。滚！我刑天，你跟沐尘的事我们不参与。这女子也是北苍灵院的吗？没听闻过有这号人物。九成，他让你滚，没听到吗？
方才他居然能在灵犀姐手中避开一击，那又怎么样？那是灵犀姐没认真。你看，只要灵犀姐略微出手，这魔刑天就死定了。至尊之下，皆为蝼蚁。他竟然是至尊，居然是至尊！这么年轻，北苍灵院什么时候有了这么恐怖的学员？真是会以大欺小。敢随意击杀我宫中天骄，当我龙魔宫无神？他自找的。哼，你就是北苍那位精通灵阵的长老吧？雷龙，你想在这儿开战？哼！本座有何不可？圣灵洗礼尚未开启，龙魔宫若想提前出局，本院长不介意成全你。多年前的血的教训，看来北苍已经遗忘了。不过没关系。此番既来，我龙魔宫自会让你们再度想起。风波已平，诸位自去准备洗礼，事后无需在意。龙魔宫也找你们天元商会了吧？滚！我没兴趣。今日这场可真是精彩，看来这圣灵山之行真是越来越有意思了。沐晨，后会有期。明天就是试炼了，在想什么？想家，北灵境，我长大的地方。那时候，一个融天境的强者就能称霸一域，而现在的我，通天境吗？他们绝想不到你进步这么快。离开前，我跟老爹说过，将来有一天要带娘回去。但即使如此，现在的我还差很远很远。道阻且长，行则将至。我更担心你眼前这款。比上次我进通天境还担心吗？你还好意思提上次？上次有院长、长老护你，这次魔刑天已经渡过肉身难了，你得小心。进了圣灵山，他不会放过你。北苍和龙魔宫早晚会有一战，我做好准备了。除了魔刑天，还有刘颖、周旋，这些人都是能渡过肉身难的实力，很棘手。应该我陪你去的。名额就一个嘛，别怕，等我看看圣灵洗礼究竟是怎么回事。如果能够带出来的话，我也给你弄一个。圣灵洗礼极为稀少，只能够攻击少数人，你还敢带出来？到时候看看。你说的嘛，道阻且长，行则将至。还有那个夏悠然，拿你当婚约的挡箭牌。我保证，我肯定不招惹他们之间的是非。但他实力不弱。关键时刻，或许也可助你一臂之力。洛离，你别总一个人扛。
我知道，我身边有你。这一次呀，我可是做了万全的准备。啊，昨天你托我买的，你收集这个干嘛？谢过学姐，我自有妙用。哎，毕竟昨天也给你添麻烦了。走吧，去升空台，快要开始了。哥哥，快点，要赶不上了！哇！要小心些哦。快谢谢哥哥。若有生死之险，捏碎玉符，自能从圣灵山脱出。别拖大，宁可退一步，也别硬扛。我会量力而行。学姐，牧尘交给你了。嘿嘿，放心吧。你看董渊那一张臭脸，满是防人之心。还是柳少好说话，进去后可得仰仗柳少了。暗影商会、天元商会都已对龙魔宫做出承诺。你知道该如何做了？是。有我在身边，其他人应该也会顾忌一些。但至于能否获得洗礼，就真得看你自己的本事了。师姐放心，若事不可为，我会直接退出，不会拖你后腿。身吧。我的宝贝，魔刑天，你要在这里动手吗？圣灵山环境恶劣，哪怕是过了肉身难，也难以自保。那些人自知洗礼无望，都是来寻宝的，不用管他们，我们直接去洗礼之地。是那家伙，有什么要来了？
心！快了，是红牛，得赶紧找地方避一下。上面红牛来了！还好剩下这个，跟紧我。速来追我前阵，我已尝试过肉签弹。这感觉又来了。没想到一会儿功夫就死了那么多人。你还真是烂好人啊！先前还出言提醒那人。我明白在这里所有人都是竞争者，但洗礼的位置不止一个，说不定之后能合作一把。对了，刚就想问你，你好像能预感洪流要来。就是一种感觉，而且这感觉指引着我向那里去。这一波算是过去了。那光团里好像有很了不得的东西。上古天至尊在此作画，那些光团便是他圣体所化的天才地宝。但这种灵宝可不好收，你别冲动。你要是喜欢，我出去送你几件。黑纸极为神秘，如果是他都做出了选择，学姐，虽然危险，但那里面的东西对我很重要。你疯了！学姐放心，我自有分寸。如果真无法得手，我不会强求。稍后我们在洗礼之地会合。唉，怕了你了。我们九下商会有恩必报，备战便宜也必讨。你刚才是不是搂了我的腰？学姐，刚才情急之中。你家洛离临行前嘱托我要照顾好你，喏，拿着。反正洗礼还有些时间，学姐陪你一场。学姐，谢谢了。这么惨烈，看来这次出现的灵宝不一般，否则不会让这么多人奋不顾身。唉，这龙卷中心罡风环绕，危机四伏，根本无法靠近。本来目标只是洗礼，谁料到这次会出现天至尊遗物这种至宝？哼，咱们都不敢，他们更不行，除非有御风。御风灵珠，牧尘，御风灵珠，他要抢宝！诸位，这人有御风灵珠，别被他抢了先机！什么？绝不能让你如愿！他们是冲着御风灵珠来的，这些人交给我，你快去！
交出御风灵珠，你跑不掉。洪流，没时间跟你耗。那你就造成洪流吧。嗨，天至尊一物有灵性，谁若靠近，便会触发洪流暴走。哎呀，这小子活不成了。哼，我看未必。林夕姐看中的人肯定不简单。哎呀，嫂子，怎么动不动就喜欢抽人呢？你想试试？刘影，你看。哎呀，柳少，我拦不住啊！夏悠然，你还护着他是吧？这里不安全，我一靠近，洪流就会暴走。你现在没有御风灵珠，扛不住的。放心吧，我有经验。陆晨，快走！想陪着小子找死吗？这不是第一次了。是不要命了！快跑！洪流马上来了！天至尊的遗骨。这种压迫感，别激动，我拿到了，自然有你的份。